有没有发现今年一个特别奇怪的现象？啊，都在说今年的经济不好，是吧？大家挣钱难啊，还有很多人失业了。可是，在夏天的时候，全国的旅游城市都异常火爆，很多景点都需要排很长的队啊，才能进去游玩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我们的经济不好，旅游的人却变多了？前几年经济好的时候，哎，大家却不怎么去享受，不怎么去旅游，我们今天呢来分析一下它背后的一些原因。其实这些原因呢很现实，说实话也挺搞笑的，也挺悲哀的。那么第一个原因是什么呢？就是很多人虽然现在出门旅游了，但是呢没有舍得花钱啊。我就拿我自己所在的城市来说，我们这儿呢是一个山东的沿海的一个城市啊，三线城市，人口老龄化很严重。啊，就是有海，啊，这算是最好的一个自然资源了。那在前几年的时候呢，实际上这个小城市啊，只有老人过来度假，啊，很少有年轻人过来玩。但是呢，从疫情以后，很多免费的这个以前免费的这个景点啊，现在都已经成了爆火的网红打卡地了。啊，就是因为呢，有很多人在网络上宣传，再加上 P 图，哎，年轻人就觉得我应该去一趟。但是年轻人在去的时候呢，他是舍不得花钱的，他本身呢，这个钱可能也会很少。那怎么办呢？就在网上做各种攻略，各种避坑啊。然后呢，他们大概的一个旅游模式就是呢，我们花钱买车票，然后呢做着攻略，然后呢花呃，然后呢做着攻略啊。花最少的钱，然后呢，把这些网红景点打完卡以后，然后就打道回府了，啊，实际上呢，他的消费能力是很弱的，啊，也不会去吃什么海鲜，啊，也不会去什么高档的场所去消费，啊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呢？我们这个城市啊，这2年旅游非常火爆，但是整体的经济增速还是很慢。要知道呢，我们这个城市啊，主要的就是依靠。啊，夏天的这个旅游季啊，是一个旅游城市。那其实呢，作为本地的一些做生意来讲，它的收入实际上和平时呢没有什么两样，只是相应的增高了一点点，但是呢没有达到预期。因为大家现在呢出门玩啊，主打的就是一个性价比，主打的就是一个免费啊，所以呢就是很多人出门他不舍得花钱啊，所以呢很。那第二个呢就是什么呢？就是。很多人为什么出来旅游呢？我们知道啊，10年前我们的脸上呢还时常挂着笑容，为什么？因为那时候房价不高，虽然说挣的钱不多吧，但是你整体的这个消费也不是太高。人们的人们的这个幸福指数啊，从来不是以钱来衡量的。当然，钱只是一个方面的因素，那更重要的是精神方面的满足。看看我们很多80后和90后啊，是不是这个大部分在农村成长，小时候都是玩泥巴的。啊，但是呢，却玩得异常开心。现在的小孩子呢，被所谓的电子游戏所包围，可是他们仍然活得不快乐，啊，笑得不开心。包括我们现在的大人也是一样，压力太大了，啊，所以呢，笑得不开心。你可以问一问自己，你有多久没有真正的开怀大笑了？很少很少了。所以呢，很多人是心里面压抑啊，再加上这2年经济不好，啊，有的人被裁员了。啊，有的人跟这个家庭闹矛盾了，还有呢，夫妻离婚了啊，我们就出去走一走，我看开了，我就出去走一走，哎，结果呢，我们就导致到现在呢，这个旅游旺季的时候啊，人就特别特别的多。那么第三个方面呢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现在年轻人呢，想明白了，哎，年轻人活通透了，不再是以前的按部就班的活着了。以前的年轻人怎么想啊？包括我们很多80后和90后。啊，实际上在没钱的情况下，更多的想的是如何赚钱，如何学习技能，而不是想着出去旅游。可是现在年轻人不一样，现在年轻人讲究的是及时行乐，说走就走。比如说在刷短视频的时候，觉得这个景点不错，而离自己呢又不远，一查票呢还能马上买得到，那么说走就走了，啊，然后呢就来这儿旅游了。以前呢，我们。作为年轻人的时候，就是80后和90后，父母灌输的思想是什么呢？你要好好读书，你要利用空闲的时间啊，或者去赚点外快啊，或者呢多读书啊，多丰富自己。所以呢，
很多时候80后和90后的一些暑假呀，基本上都是在田间地头度过的啊，根本就不出去旅游的。可是呢，现在的年轻人不管那些，我们先玩了再说啊。所以网上不是出现了很多什么旅游搭子啊、啊驴友搭子啊等等，对吧？就是通过找陌生人啊，找志同道合的人一起呢去旅游，一起呢去探险啊，一起呢去看看这个世界。所以年轻人活通透了。还有一点就是现在的高房价、高彩礼啊，让很多人呢就是感觉到有压力，到最后直接放弃，因为他们已经认识到，即使自己再努力，可能连首付都攒不起；即使再努力，可能这个彩礼还是啊拿不出来。那怎么办呢？那还不如及时行乐，我到处玩一玩，我丰富自己。哎，没准呢就给自己一个什么灵感，或者说呢到哪个城市觉得好就留下来了。啊，年轻人活通透了。那么还有第四个方面呢，是什么呢？是现在的很多人不愿意生孩子了，啊，或者说结了婚以后啊，不是马上生孩子，是需要先玩几年再说，然后呢就出来旅游了。在我周边呢，有很多的朋友到了30岁还没有结婚，啊，即使31、32岁结了婚，他们也不是马上要孩子，大概呢还要玩两三年，也就是说呢，到34、35岁啊才要孩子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觉得自己还不够成熟，那自己呢还没有那么多的见识，怎么办呢？我们先出去玩啊，我们先游历游历再说。我有很多朋友都是这样啊，然后到了这个旅游旺季的时候啊，就去别的城市旅游，到处打卡，朋友圈每天都在晒。啊，每天都在不同的城市、不同的景点去玩，你会看到呢青春的气息。在这一刻呢，你会感觉到啊，我们是没有压力的。那可是回归到现实以后呢，其实很多人都是逃避的，因为我们不得不面对家长的唠叨，我们不得不面对社会沉重的现实啊，不得不面对我们的柴米油盐酱醋茶，不得不面对我们高昂的这个房价。所以呢，这两年啊，尤其是疫情过后，很多人都想明白了，因为你不知道明天和意外到底哪个先来，对吧？我有两个亲戚，大概在50岁的年纪，正是人生啊最好的年华，正是家庭顶梁柱的时候，结果呢突发疾病走了，那他挣了一辈子的钱有什么用呢？根本就没有留下来。那还不如呢趁着年轻，趁着自己有时间，我们出门来看看这个世界，感受一下这个世界。疫情的时候把人都快逼疯了啊，很多人为什么在感慨2023年的时候啊，全国的旅游非常火爆，经济还可以，就是因为大家憋了两三年都没有出门啊，自己也憋，孩子也憋，那赶紧出去玩，玩了以后才发现原来世界这么美好，我以前怎么没想到。逐渐呢对于这个社会的态度啊，对于这个生活的态度啊，对于个人的一些想法就发生了重大的转变啊，就像年轻人一样及时行乐，然后呢都出来玩了。你说说我们的经济啊都现在这样了，但是呢我们还要保证我们自己出来玩，想一想为什么？这不就是在给自己找乐子吗？别人给不了你的快乐，你自己给自己找快乐吗？好，今天的视频呢就讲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